到热弯车库，看上哪辆随便挑。Sorry， 这台是我朋友的。车我只选最经典，这就对了。买款豪车集结，我的选择极品飞车。当你买车要留给我。和我一起在热弯集结狂飙，够爽才够极品。哎呦，不错。后天晚上老地方不见不散。哇，来这么多人了。本这事儿是在我的后视镜里吧？啊！数值不叠卡，公平竞技，只靠车技。喂，给我换辆车，我要更极品的。和我一起在热弯集结狂飙，够爽才够极品。哎呦，不错。就你吧，在热弯闹事，还抢了我兄弟二十台车。街头的规矩不就是赢家通吃吗？口气还那么大啊！兄弟们，上！我喜欢你很久了，请帮我签名。好，大哥，外面来了2000辆车要堵我们了。我们一局不才40个人吗？猴仔队一听到你在极品飞车，都敢着飙车来扣押你。怎么办啊？没再怕了，撤。40人同场，极限狂飙，他逃他追，赢家通吃。救救我！救救我！救救我！为什么不用一键跟车啊？和我一起在热弯集结狂飙，够爽才够极品。哎呦，不错。你在哪儿？你敢不敢再接受我的挑战？这次我一定你。这是我的地盘，赛道随心编辑，我的地图听我的。哎，反转呢？这条视频怎么没反转啊？转？你没看到车在转吗？和我一起在热弯集结狂飙，够爽才够极品。哎呦，不错。哎，你好，去体育馆，麻烦快点哦，我要迟到。前方道路拥堵。
自由探索，开放世界，我的路线没有界限，和我一起在热湾集结狂飙，够爽才够极品。哎呦，不错哦。